参见六皇子。六皇子，我已经不是什么六皇子了，你就别跪了。也是。听那些内陆来的蠢货们说，你已经被封为永安王了。永安，萧老头这隐喻了不得呀！哼，比什么千里海域之王要好听一些。你这么自恋的名字，全天下也找不出第二个了。那你可以叫我的本称琅琊王。最多算是个小琅琊王，还逃到这大海之上了。我是天生的王者，陆地上做不成的王侯，这茫茫大海倒也不赖，不比萧老头那什么破北离行。5年没见了，走，咱们可得好好聊聊。永安王，琅琊王，后悔将我们引上船了？不，这简直太棒了！这件事值得我跟我父亲去炫耀。